济公戒淫歌。妻妾之外非己色，淫人妻女败己德，殃受折福殃儿孙，皆由显明来报应。劝人竭力保守身，当是自身如白玉，一失手时即玉碎，事后知错补也难。是色是淫如鸩毒，须臾坚忍守自身。一念之差万劫生，劝汝保守终身用。世间人人皆怕鬼，不怕家中粉妆鬼，勾人神魂摄人魄。世间人人都怕虎，不怕同床胭脂虎，吃人骨髓自然枯。世间人人都怕蛇，不怕禽中缠人蛇，吸人血气死无差。世间人人都怕贼，不怕夜来盗羊贼，盗人精血自然绝，色之害人人不知，戒之又犯将何如。不思斗中皆有垢，自己目中亦多痴，鼻中有地流不尽，口中之涎多不洁，腹中屎尿有臭气，阴中脓血腥臭秽，身中处处多不洁，寒称巧眉作为亲，原来狠毒愚无知，愚人未知最心明，只图片时多快乐，不知百害骨髓枯，败德损身害最大，应早修身远避离。色道人精皆者死，要知精力有限时，不结色欲定夭者，人虽未老身先衰。淫前人人多吝惜，不晓吝惜精力深，不爱自身骨髓液，反爱淫前斗死生。天律淫罪最严厉，人或淫为最惨兮，罪人人自罪，色不迷人人自迷。奉劝世人当自省，色淫两戒身戒之，道德善书常阅读，百病顿消大丈夫。